前情回顾，这物件虽小，来头大了去了，知道吗？现在这市面上没几家了，就这小玩意儿往咱那铺里一搁，挺好吧。富含多种维生素，添加纤维，脉动邀您共赏古董局中局二。老古董，你这完全限制了我的创作，我画不了。你就照着这些个花纹的纹路把它画下来就行了，这不太简单了吗？主要是您这四个东西它不符合构图的原理，它画上去不好看。那不行，你得按我的要求来。那您直接找个照相的，啪这么一拍，四个全齐活了。您找我干嘛呀？这活我干不了。哎，别，你可别撂挑子啊！这事儿还非你不可啊！哎，药老爷子为什么单选这四样东西让你画呀？是有什么讲究吗？不知道，从构图上来讲，这些搭配它并不合适。可是老古董它非用不可，我也没办法。哎，对了，好像老古董那阵老是心情不好，总是今儿一出，明儿又是一出。本来定的不是这四样东西，是另一个东西，可突然有一天告诉我得改，我只能秃了冲了。那之前让你画的是什么东西？我记得。好像是个罐子，罐子，你确定吗？哎，是不是一个青花人物罐？大概这个形状，这么大，好像是。太好了，走。哎，有你这么求人的吗？赶紧的呀！是这幅没错吧？没错，是这幅。你之前画的那幅呢？想知道之前画的是什么吧？对啊。就别卖关子了，赶紧的吧。没耐心。把我刮刀拿出来。哎，你要干嘛？来，我帮你。陈。拿下来。哦，对。慢点啊。这是要干什么呀？我跟你们说啊，这油画和水墨画不一样。油画呢，是用颜料在画布上堆积成凹凸不平的高度。比如说，画布上某一处有问题了，可以刮掉补画。在西方就有很多名作，是一幅画底下叠着另一幅画。比如说，法尔梅尔曾有一幅作品是选首饰的女人，面试的时候引起了很大的轰动。经过 X 光验证以后，才发现她是造假者，在她一幅废旧的画布上重新创作，这几乎骗过了所有的专家。看来这古今中外造假的方式都大同小异啊！你这招偷天换日，就跟咱们这边拿青铜碎片重铸器物是如出一辙啊！三股毛炉罐，好了，你们看，这个首饰代表我，你记住了，这个首饰叫做朝风扣。朝风扣是不是就是扣住老朝风的意思呀？我终于明白我爷爷想说的是什么意思了。什么意思？从这画上的首饰可以看出，我爷爷想说的是，想要扣住老朝风，关键在于这盖罐。而这盖罐不止一件，
有五件。五件？你确定吗？哎，对了，高兴，我爷爷画这四件宝贝的时候，没跟你说过什么吗？他没说什么，不过他倒是提过，这是你的一片孝心，要画得仔细一点才行。以前每次来这儿玩，我爷爷都会给我讲一个关于淘买宝贝的故事，这四件宝贝正好是我最喜欢的四个故事，估计这家里也只有我听全过。我明白了，这应该是你爷爷留给你的定向遗嘱啊。定向遗嘱？对啊，只有你才知道这四件古玩是你爷爷的心头好，也只有你的前女友才知道这幅画底下还暗藏玄机。在这重重的过滤、重重的限制之下，能够知道这个秘密的，除了你还有谁啊？看来啊，虽然你背叛了五脉，背叛了你爷爷，但是你爷爷还是没有放弃对你的希望。爷爷，给我钱。你要钱干什么？买弹珠。孩子啊，你要记住，在这个世界上没有任何东西是可以随随便便得到的，你想要任何东西，那就要付出你的努力去换取。爷爷，那我用什么才能跟你换钱？那你有什么东西给我换呢？花片可以吗？可以。那爷爷，我以后还能把花片给换回来吗？当然。现在看来，这个情况就比较明了了。这个盖罐一共是五件，第一件是鬼谷子下山，第二件就是这个三股茅庐，其他三件下落不明，但都跟老朝奉关系密切。既然老朝奉这么想得到这五件盖罐，那咱们就想办法先把他们拿到手，这样的话老朝奉就会主动来找咱们。不好意思啊，打扰你情绪了，你继续。我继续什么呀，我好不容易酝酿这点情绪全都被你打断了。得了，走吧。哎，等会儿，这画都给刮成这样了，那谁来不都知道秘密了吗？放心吧，交给我，给我三天时间保证修补完整，而且谁也看不出来。真想不到你爷爷会用这种方式把秘密告诉咱们。哎，终于回来了。你病了？哦，之前受了点小伤，这不出门一着急忘带药了，没事就快好了。你们自己随便找地儿坐啊，我去烧点水。坐吧。哦。怎么样，我这儿不错吧？不错。要不然你能不能给我讲讲这四件古董的故事啊？爷爷既然用这种方式跟你留了遗嘱，那这故事里边也许隐藏着什么跟老朝奉相关的信息呢。行，那我就给你们讲讲。虽然这四个故事都不长，但是各有各的意义。
那就先从这个善于黄海桃花绘文的蛐蛐罐讲起吧。古人好斗蛐蛐，南宋的贾似道外号就是蛐蛐宰相。既然有人好蛐蛐，那么斗蛐蛐、养蛐蛐的器皿也是格外讲究。蛐蛐罐这东西不易分类，既有瓷的，也有陶的、玉的。瓷的罐子比较精致，一般用来斗蛐蛐用；陶的罐子有土气、透水气，适合养蛐蛐。这件善于黄蛐蛐罐，题款是古砚赵子玉造。赵子玉是康熙年间的一位名将，所做的蛐蛐罐都是精品，颇受市面追捧。如果我没记错的话，爷爷得到这个蛐蛐罐，应该是在1937年。唉，这西安空气的味儿就跟咱北京不一样，透着自由。福来，啊，你说说看，这西安有什么好玩的地儿啊？师兄，咱是来扫货的，不是来玩的。我这好不容易出趟远门，没人看着了，当然得好好玩了。我跟你说啊，陕西这个地方吧，别的古董都是车载斗量，唯独是这个瓷窑不多。耀州窑跟寻邑窑算得上是名窑啊，所以说呢，家里人让我来的目的啊，不在寻宝，只是啊想让我锻炼一下。啊，是吗？我说是就是，走了。哎，师兄，口袋这边。老板，老板。您喝杯茶。辛苦掌柜的，您快请坐。好的。老板到陕西来是来收货的吧？哎，随便逛逛，但要是遇上好货了呢，也不妨收了。不过逛了这几天下来也没见着什么好东西啊。这年月啊，谁敢把好东西拿出来啊？不过我听说啊，有位乡绅手里头有个紫玉蛐蛐罐。紫玉蛐蛐罐，这自打咸丰年之后，这紫玉蛐蛐罐在市面上就已经很罕见了，而且大多数出现在北京跟河北一带。如今这件宝贝居然在陕西露出星迹，实在是难得啊，掌柜的。这位乡绅的祖上啊，在北京为官，卸任后返回了故地，带了一大箱子宝贝回来。听说啊，是从旗人手里买的，其中就有这件紫玉蛐蛐罐，我要给他收过来，他死活不卖。是这样啊？那这事掌柜的您看，我给您牵个线啊，如果您要出马，这紫玉蛐蛐罐没准还能收过来呢。得嘞，掌柜的，那这事儿就麻烦您了。不麻烦。那我这个小店儿您可得多关照啊。这个您放心，好说。你要是这么说的话，对不起，这蛐蛐罐是祖上传下来的，宋某不敢擅断。姚先生要是没有别的事儿，请回吧。哎，我说你这人不卖就不卖呗，怎么这么说话呢？宋先生您别急呀、啊，要不然您开个价，我照给。这不是钱的事儿，这蛐蛐罐是祖上传下来的，我要把这蛐蛐罐卖了的话，哪天我入土都没脸去见列祖列宗。请，请吧。告辞。不送。师兄，不就是个蛐蛐罐吗？不卖就不卖呗。你懂什么呀？那可是紫玉蛐蛐罐啊，难得一遇。我这碰上了又得不到，这
叫个什么事儿啊？再说了，我要是真能把他给拿下，那家里那帮老家伙还不得高看我一眼？可是人家不卖啊，有什么办法？还能有什么办法？说明我跟这蛐蛐块没缘分呗。您说的这个缺笔开源通宝，那长个啥样啊？我们从来没听说过呀。这个普通的开源通宝啊，四个字的笔画齐全，但是呢，有一种特殊的，它的最后一个宝字啊，少了一笔。我愿意以市场的10倍价格收购。各位都来了，老板，您看看，您要的是这个吗？啊，没错，就这个。哎，好好好。来，谢谢您，先生。你家里还有多余的这个吧？全部拿过来，我都收了。好，我回家找一找，如果有，我给你送过来。好，好，好，谢谢啊。哎呦，这真是缺一笔啊！可这值那么多钱吗？来，咱再举一个。来，好。我说，这酒都喝到这份上了，您就告诉我们吧。嗯，这收购这缺笔的开源通宝，您到底想干嘛呀？好吧，既然大家今天这么盛情款待，我也不藏着掖着了。但是有一点啊，今天我们这个事情啊，说到哪聊到哪，千万别给我说出去啊。嗯，不会。这您放心，我们绝不说。其实呢，我是上海德国洋行的一个买办。嗯，无意间呢，听到了德国的科学家要研究一个铸炮的技术，但是这个铸炮的技术要有个非常稀少的一个金属才能实现的。这个呢，只有咱们中国的缺笔开源通宝才有的。德国人啊，马上就要来中国扫货了。等到德国人一到啊，我就转手一卖，这个利润可不是10倍、8倍的啦。有这好事儿？那我相信啊，我相信谁了啊？来，敲老舅，你好，先生，慢走啊。人回来了。怎么样？我特意啊跑了趟上海打听过了，人家那儿啊确实有这么一家德国洋行，他们也确实正在收购这个缺笔的开源通宝，还跟我说有多少就都赶快运过去。真的？那还能有假？得，那大伙儿抓紧时间，多搜集啊缺笔的开源通宝，哎，全卖给他。不要走，我们都带来了，都在这儿。是，我再重申一下啊，我们这里确定没有要收缺笔开源通宝啊。不对啊，你们洋行的代办亲口跟我们说的，说收这个缺笔的开源通宝，有多少要多少，我们都拿来了。都带了，大老远的都带了。大家不要吵啊，听我说，前些日子啊，确实有一帮人
租了我们的部分店面，但是这些人都走了，你们找我们也没有用啊。你别胡说啊，明白了。对，还有啊，你们这个开源通宝啊，我们洋行专家鉴定过，都是新做的，假币。假的？不可能啊！不会，不会是假的。相信我，专家鉴定过的。你们都回去吧，好吧，都走吧。您您您您，看看，不会是假的？看看，兄弟，快快快，兄弟，脱节了，脱节了，上个人，慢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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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都怪这缺皮的太人土吧，全这东西，你说这生不带来死不带去的啊，你说他怎么这么傻呀，这钱没了套不了一世的精明，一步走错，这是什么短见的，你万劫不复罢了，怎么这么傻呀，罢了。来，动作快点啊！哎，这不能拿，不能拿，快点！不能搬，不能搬呐！能搬的都搬走！别搬了，别搬了，我求求你了，我一定还钱，一定还钱！甭跟我这废话，今儿你要不还钱，这点东西不算什么，我拉着你全家去抵债。女人，我给送到窑子里去。别，男的，全让他们当苦力。不行啊！来人，进屋拉人。你再给我两天时间，我一定还，你一定还、啊。住手！他欠你的钱，马上就能还。宋先生，前两天我找您来谈过一笔生意，您还记得吗？哼，好。好，姚先生，您赶在这个时候，我不卖是不成了，对不对？您当然可以拒绝，但是我还是劝您割爱的好。拒绝？我能拒绝？他们能答应吗？宋先生，我的条件不变，价钱。您说，好啊，好啊，天作孽，犹可为；自作孽，不可活呀。姚先生，赏玉皇子玉七绝罐是您的了。然后呢？后来爷爷回到北京，问了黄老爷子，说起这事儿来，才明白了其中的奥秘。开元通宝这种钱呢，原本是没有赝品的。因为它传世的数量很多，工艺又很复杂，造假没有意义。可偏偏就有聪明人钻了这个孔子，事先铸造了一大批缺笔开元通宝，而且先在市面上卖了几百枚。然后呢，这骗子就装成上海商人，张榜说要收购此钱，又假装酒醉说德国人要收购此钱，把这市场啊胃口是吊得很高。接着这同伙
趁机就把所有的存货都放在了市面上。那些想挣大钱的人呢，不加分辨，照单全收。等着卡币全都卖完以后，骗子立刻就跑了，挣的是盆满钵满。我当时就觉得这事儿没这么简单，所以啊，一直留在西安没走，就是想看看到最后这事儿到底怎么着了。这骗局啊，当真是了得，不靠高超的造假技术，靠的是什么？洞悉人心。不过你也不简单呐，啊，能借势为之，硬着心茬得了这紫玉蛐蛐罐。对于这件事儿，爷爷一直特别纠结，因为他觉得这么做趁人之危。老古董他一没有设局，二没有骗人，怎么说也算是仁至义尽了，有什么趁人之危的？我之前也这么觉得，可是爷爷说，难道这样就可以毫无愧疚地夺走别人心爱的宝贝吗？他自己想不明白，这么多年这事儿也一直没有一个满意的答案，所以这个蛐蛐罐他就一直带在身边，跟别人讲，讲的是人心贪婪。跟自己讲，那问的就是于心无愧啊。那这件青花八宝高足杯呢？这又有什么典故啊？这个青花高足杯，爷爷得到的时候是在一个特殊的时期。那个时候，日本人占领了北平，经济遭受了重大的打击。爷爷常说，盛世大家才玩古董，可是当时世道乱到这个地步，就没人顾得上这些了。所有的古董铺子都是有进无出，惨淡经营。先生您好，里边请。听说这里是五脉的产业，我要找五脉玄子门的人。您找玄子门的人做什么？我只和玄子门的人说。那您算是找对人了，我就是五脉玄子门的，我姓药，药来。你真的是玄子门的人？如假包换。如果您要是不信的话，出门随便问问，这附近所有的古董铺子都知道。不必了，我信。这两件东西麻烦您给长长眼。入手极落且温，手感奇佳，应该是真品无疑。万历时，一对成化的鸡缸杯就能卖到10万钱，皇帝特意指定其作为御用餐具，可想而知有多受推崇。在古董瓷杯这一类里，鸡缸称王，每一件的出世与交易都能够燃起轩然大波。瓷杯应出于成化年间，样式长口浅腹，外壁用斗彩绘出母鸡与小鸡玩竹吃食之态，再用牡丹胡石和兰草胡石分割开来，做工十分精致细腻，绝对的真品无疑。青花八宝小型高足杯，这是乾隆年制的仿品，仿得很细，也是件精品，但要是和这鸡缸杯比起来的话，还是要逊色的。两件东西都是真的，您这个可是得着宝了。药先生，有件事一定要麻烦您，
请您务必帮忙。先生别着急，有什么我能帮您的，我一定帮。明天我带着这鸡缸杯还来，您再掌一次，这一次您得说看家啊。拿着假货让我们当真货断的倒是经常会有，但是拿着真货让我往假里说的，先生您确定吗？确定。明天不管我说什么，您就往假里断。这高足杯就是给您的酬劳，拜托了。师兄，您都盯那高足杯一晚上了，怎么着，他跟您有仇啊？你说这到底是什么意思？您管那么多干什么呀？人家给您的您就收着呗。这真的非得让我说成是假的？哎，师兄你别忘了，咱们五脉祖训去伪存真，给人长眼的时候啊，绝不能把假的给说成真的。可他没说不让把真的说成假的呀，人家就让您帮个忙，帮呗。你说的也对啊，吃饭。有人吗？谁在啊？谁是五脉玄子门要来啊？我就是。不知景爷大驾光临，我的小铺是蓬荜生辉呀。皇军来了，赶紧迎接。哎呦，太君屈尊降贵来我这铺子，有失远迎，还请太君不要怪罪。姚先生，冒昧前来叨扰，实在不好意思。您太客气了。太君，咱们先办正事儿。哦，卢先生，请吧。您给张张眼。慢着，哪能让太君站着等啊？咱们里头请呗。不必不必，就在这儿就好。得嘞，福来。哎，看座。谢谢。到底是真是假呀？别让皇军等着急了，快点！这成化斗彩鸡缸杯用的色料复杂，但是绘画的工艺却十分简单，呈现出疏密有致、刚柔相济的效果，给人一种大道至简、重剑无锋的感觉。你什么意思啊？您先别着急呀，听我把话说完。这真正的大明成化斗彩鸡缸杯的杯壁上都有一层好像云雾一样的东西，有一层很大的气泡，而底部款式的颜色呢也是发青发淡，颜色是白黄色。这东西是真的？从明朝到大清再到民国都有仿制的斗彩鸡缸杯，虽然说纺织品的技艺也还算得上是精巧，但是和真品比起来还是有不少的破绽。这纺织品笔画粗重，排列稀疏，那仿品是釉色泛青，青花色浮色泽清淡，纹饰呆滞，要多难看有多难看。还有呢，纺织品只要拿放大镜仔细的一看，就能明显的看出这表面的气泡不均匀。哦，姚先生，不愧为五脉玄子门后人，果然博学呀。多谢太君台，耀某愧不敢当。你到底说的什么东西？什么意思啊？这是不瞒您说，太君，这个鸡缸杯啊恐怕不真。
要不然我让伙计拿个放大镜过来，您各几位都仔细瞧瞧。拿上来。马队，已经答应了天皇要带斗彩鸡缸杯回去，竟然是一个假的。醒了，娄先生，扶我起来。来，打把手。来，你慢点。我这是在哪儿啊？您刚才晕倒了，没敢轻易挪动。这个是我铺子后面的小房间，医生刚才来看过了，说您这是急火攻心，得好好养着。娄先生，有件事儿。我不知道现在当问不当问啊。您但说无妨。今天这事儿到底是为了什么呀？这斗彩鸡缸杯是我们家祖上传下来的，刚才那个韦警察是我的邻居，他知道我们家有这个宝贝，就撺掇着让我献宝给日本人。那个日本人三天两头上门，话里话外要霸占这杯子，我惹不起他们，又舍不得把这祖传的宝贝便宜了日本人，就想了个办法，说是我们家祖上传下来的，真假不知，得请专家鉴定。我本想请您故意把这鸡缸杯说成假的，好断了他们的念想，谁知道？一番算计，却让这至宝斗彩鸡缸杯遭了殃，真是没想到啊！那个娄先生呢？他怎么样了？回天乏术，一命呜呼，所以爷爷特愧疚。他觉得，如果当时自己实话实说，把这个鸡缸杯断为珍品，是不是就可以挽回娄老爷子一条性命？如果是那样的话，那鸡缸杯一定会被日本人抢走。这娄先生爱宝如命，也未必能活。其实啊，当他那鸡缸杯露白那天起，这命就已经注定了。谁说不是呢？所以作为报酬的这个青花高足杯，爷爷一直珍藏在身边，每次看到它，他就会想起来那个被砸碎的鸡缸杯，心痛不已。不管是人还是物，都难逃命的安排。什么命运不命运，我压根儿不信。来，你接着讲。想听故事啊？我这嗓子都快冒烟了，水也烧开了，给我们泡茶去吧。成。接下来该讲讲这个天青釉马蹄形的水鱼了。山水并不危险，
这人心才是狂澜，遇见不早不晚，似乎他总是有点酸，话别说慢，能不能留一点悬念，传来回转，天色好像越来越暗，真假总难辨，乱心中那双明眼，哪怕有去无返，远方自会有答案，哦，别说了断。